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主播黄日辉，欢迎收听我们的联播频道，关心全台湾的大小事。准总统赖清德内阁团队第三波名单揭晓，包含经济部长郭智辉、数发部长黄燕南、国发会主委刘敬清、国科会主委吴成文、金管会主委彭金龙以及公共工程会主委陈金德。准行政院长卓荣泰也期盼台湾所有产业都能布局全球，行销到全世界。行动创新是准总统当选人赖清德针对内阁方向的主轴。16日再度召开记者会，宣布第三波内阁名单，由准行政院长卓荣泰介绍六位将上任的内阁，包括经济部长由崇越集团董事长郭智辉担任，数发部长黄燕南，国发会主委刘敬清，金管会主委彭金龙及公共工程会主委陈金德，国科会主委由南台科技大学校长吴成文出任。卓荣泰也特别介绍吴成文过去的丰功伟业，希望用曾经世界冠军台南巨人扫棒投手的身份，再度为台湾的前瞻科技投出一颗好球。53年前，1971年，吴成文主委是阳明国际家喻户晓世界冠军扫棒巨人队的主力投手，我要拜托他协助新的行政团队打造创新科技创新的平台，为下一代的前瞻科技，也为国家再投出一记好球。这波公布的内阁名单，其中来自民间企业的准经济部长郭智辉特别受到关注，卓荣泰也在介绍中特别提确保不会缺电。随后媒体也特别针对五缺的议题，向新内阁提问未来解决的方针。卓荣泰肯定台电同仁的辛苦，未来都会以稳定供电作为第一要务。郭智辉则表示，自己是从民间企业到入阁，所以自己也感受很多，不过现在还未正式上任，未来就职后会与各部会进行研讨，会再与国人报告。因为我是来自于这个民间了哈，我大概对这个五缺的问题是感受很多了，所以我可能要在520之后在这之间，然后请教一些相关的这个朋友啊，或者是学者，然后上任以后再来跟各位报告。最后，卓荣泰强调，国家政府和执政团队是一棒接一棒，不可停歇。新内阁是寻求这个阶段到下个阶段最需要的杰出人才，新的团队会在这个基础上持续前进，让台湾持续走向国际。记者薛峰台北采访报道。